怎么还有人玩新版甄姬再出圣杯和帽子？传统出装不仅身板脆容错率低，而且打团不是伤害刮痧就是频繁被杀。我终于研究透了，不仅是极致的消耗和团控，而且是细节到没有弱势期的出装铭文。新版甄姬的出装只有两套，遇到强制突进型阵容，比如对面战士有马超孙策，又或者对面刺客是兰陵王阿珂、韩信、露露等，那你玩甄姬一定会被频繁针对，怎么办？出半肉啊！装备推荐这套，有四件加生命值的法装，再搭配十之预言和剑寒的高额双抗，不仅伤害高、控制足，而且身板硬不怕刺客。要知道这套出装最终物防高达1000多，还有400的法术防御和将近9000的生命值。对面突脸我们就直接用1123反打。要知道新版甄姬的一技能不仅可以直接解除所有负面效果，就比如可以直接清除扁鹊的毒、脸方的一技能，还有兰陵王的二技能标记和米莱蝶的大招等，而且11秒接二技能必定能打出冰冻，再接大招也是必中的。新版甄姬很吃冷却，所以前中期有三个核心装：冷却鞋、面具、极寒，刚好满40减冷却，能最快速度拉满甄姬的拉扯消耗和控制能力，对线打团都无敌。到了后期，如果对面突脸爆发高，就把冷却鞋换成布甲鞋；如果对面突脸硬控多，就把冷却鞋换成抵抗鞋。依旧是满40减冷却，对面有小蔡、程咬金等回血英雄，就鞋子后直接出梦魇，这样刚好能自动舍弃日暮。铭文就带十梦魇、十调和、十心眼，可以保证前期能硬吃大多数刺客的一套技能。第二套是容错率最高的打法，无需手法和意识，直接凭借出装强度快乐上分。玩甄姬大多数情况都是3号或者4号经济位，想用最低的经济打出最强的控制和最高输出。有三个核心装备 CD 鞋、面具、冰杖，第四件是日暮，再搭配铭文加在一起刚好是40减冷却。接下来是出装细节，先出法穿鞋，因为二级鞋子可以免费切换，所以买完法穿鞋就要立刻免费换成冷却鞋，这样可以保证甄姬持续满蓝。接着出净化水晶，能续航充沛，对线打团都无敌。新版甄姬清线极快，在保证安全时用211连招可以瞬秒一波兵线。甄姬的所有技能都是多段伤害，所以接下来先出魔导石，再合面具，伤害直接拉满。新版甄姬虽然提高了容错率和消耗能力，但削弱了它的冰冻时间和爆发伤害，所以一定要出冰杖。冰杖的减速被动搭配甄姬的多段群体伤害，可以无视削弱，能直接拉满新版甄姬的打团压制力。第五件是最容易被忽视但性价比极高的装备十之预言，它不仅有140的法术攻击和1000生命值，还能再加230点物理和法术防御。最后一件出虚无法杖，但如果对面阵容比较脆就出大帽子，如果遇到需要出梦魇的阵容就把日暮换成梦魇。最后是完整的出装铭文，我是宫锦，特别期待你的关注。